我们已经到这个转出这里了啊，然后距离地铁直走啊，然后直接右转，地铁口500米啊。我们现在带大家进去里面看一下。OK， 兄弟们，哦，它这个大厅很可以哦。OK， 不用，你不用，很可以啊，这个空间很大，灯都没开吗？开个灯嘛。洗手间其实空间还是很大的啊，兄弟们。啊，采光其实是很好的，然后他拿那个关了。这个阳台也很 OK， 是一个全景的阳台啊，兄弟们，真的是很棒啊！就主人帮他的东西有点杂乱了。然后兄弟们，就是一出来那个门口啊，大家看一下，真的很 OK 的，不用躲来躲去的，我会马赛克的，好吧？所以这个空间很大，兄弟们，就是大家在这里啊，比较闷了的时候，可以在这里看看书啊，然后朋友在也可以聊聊天啊。啊，他这个留了这么大的一个空间出来给大家。要离开到行程之类的。对，我尽力帮你转出去啊！等你从老家回来深圳了，记得主场找我。对，到时候我们来的。行，那这边如果说有客户想找这个2000左右的预算，我优先带他们过来看一下你这个房间，好吧？有这个需求 ，OK， 我们先带过来看一下嘛，对不对？我的努力起码说大家能够看得到，好吧？关注小萌，了解更多好房。